顶流弟弟录综艺，现场连线我这个当哥的，上来第一句就是妈偏心你，从小到大我就没穿过一件新衣服。我端着手机，表情有些微妙的回应，你3岁以前穿的确实是新的，后来你学会了一个技能，拿剪刀剪衣服，新的买来当天就变成抹布，妈才让你穿我的旧衣服。他似乎不信邪，追问道，那为什么家里只给你办了升学宴？我淡淡的回答，因为你中考那天迟到了40分钟。他立刻反驳，堵车了。我提醒他，你骑的自行车。弹幕上已经开始刷起了蜡烛的表情，弟弟咬牙切齿，亮出了一张童年照。照片上，他眼眶红红的站在门外，他对着镜头控诉：“看到了吗？你们把我锁在外面罚站。”我认出了那张照片，沉默了很久，才缓缓开口：“那天你把邻居家的猫踢了，人家找上门，爸让你去道歉，你跑到门口站了5秒就回来说道完了。”他理直气壮的喊：“我到了。”我平静的指出：“你对着猫说的，那猫不也是邻居家的？”现场所有人都在擦眼泪，笑的。弟弟最后孤注一掷，抛出了杀手锏：“你教我骑自行车，我摔断了腿。”我面无表情的戳穿他：“你骑的是洗衣机。”弹幕上彻底沸腾了，有人哀求他离家出走就别再回来，算是积德。有人吐槽自己看了5分钟，血压已经飙到220，还有人开玩笑问我，现在换个弟弟还来得及吗？电话响的时候，我正拿着保温杯泡枸杞，屏幕上弹出来的名字是人类迷惑行为大赏，别误会，那是我弟顾彻的备注。3年前他嫌弟这个字太普通，非要我改成全世界最帅的弟弟，我没同意。后来他趁我洗澡偷了手机，自己改成了彻彻宝贝，我改回来了，改成了现在这个，很贴切。哥，电话那头的声音带着刻意压低的兴奋，你现在有空吗？说。你能不能开个视频，就1小会儿？我端着保温杯靠在沙发上，瞥了一眼茶几上摊开的季度报告，那是兖州控股旗下13家子公司的利润汇总表，上面密密麻麻，其中一行赫然写着星耀娱乐。我弟的东家，当然他不知道多小会儿。5分钟，真的就5分钟。我认识顾彻23年了，他说5分钟，意思是至少半小时。他说就借100块，意思是这个月工资没了。他说哥，我这次真的没闯祸，意思是消防车已经在路上了。你干什么？电话那头突然安静了2秒，这个沉默让我脊背发凉。23年的经验告诉我，顾彻安静的时候，往往在酝酿一场灾难。就是录综艺嘛，有个环节要连线家人，他的声音开始发飘，就随便聊聊，聊什么家常。什么家常？就是小时候的事。我放下保温杯，顾彻，你又要干什么？没有，真没有。哥，你就配合一下，你弟我现在可是2000万粉的顶流，你就当帮我营业了。2000万粉，事实上是2347万。我知道的这么精确，是因为星耀娱乐每周给我发的运营简报里写得很清楚，但我不会告诉他。我最终还是答应了。行，原因很简单，拒绝顾彻等于给他制造一个新的童年阴影素材，下次他能对着镜头哭诉我哥连个电话都不愿意接，不给他机会。视频接通的那一刹那，我的手机屏幕上炸开了一片光，演播厅的灯光刺得我眯了一下眼。画面里，顾彻坐在嘉宾区正中间，全身上下精心打理过，头发一丝不乱，妆容完整的跟刚出场似的。旁边坐着3个嘉宾，主持人宋嘉禾站在台前，冲镜头做了个邀请的手势。来了来了，这就是彻哥的神秘家人。弹幕瞬间铺满了屏幕，评论密的几乎看不清。有人惊叹于我的帅气，有人则好奇我手里的保温杯和枸杞，调侃着我的养生人设。甚至有眼尖的观众发现了我身后的书架，惊呼道：等等，他背后是不是有一面书架？我看到了财报。我手一动，把保温杯挡在镜头前。顾彻那张全民老公的脸上浮现出一个我无比熟悉的表情，眼睛微微眯起，嘴角带着委屈的弧度，下巴微收。他的经纪人林志远大概给他培训过这个表情，我见过无数次，每次出现这个表情，后面都跟着一场精心策划的卖惨。顾彻清了清嗓子，对着镜头露出一个楚楚可怜的笑容。哥，我一直有些话想跟你说。我端起保温杯喝了口水，枸杞水划过食道，温度刚好。来吧，妈偏心你4个字落地，屏幕上的弹幕先炸了一波，有人高呼着来了来了，苦情戏上线。有人则回想起他当年拍过的广告，而更多的人则注意到我镇定的表情，纷纷表示好奇。主持人宋嘉禾适时地话：彻哥小时候跟哥哥的关系是什么样的啊？顾彻深吸一口气，像是在酝酿一段沉淀了20多年的伤痛。说实话，他这口气吸得很专业。从小到大，他的声音微微发颤，我就没穿过一件新衣服。演播厅里传来嘉宾们的低声惊叹，旁边一位我不认识的男嘉宾看着他精心打理过的刘海和故作深沉的表情，大概也是个艺人，此刻正露出一个感同身受的痛苦神色。弹幕的风向开始变了，粉丝们纷纷表示心疼，质问家里怎么能偏心成这样，甚至有人开始催促我给个说法。我看着屏幕里弟弟那张义愤填膺的脸，忽然有点想笑，但我忍住了。你3岁以前穿的确实是新的。顾彻的眼睛瞬间亮了，大概觉得我在承认。后来你学会了一个技能。我停顿了1秒，他的表情开始凝固。拿剪刀剪衣服，新的买来当天就变成抹布。我的声音平平稳稳，像在念季度报告的摘要。妈才让你穿我的旧衣服，你穿旧衣服至少能多撑2天，因为旧衣服的布料被洗过很多遍，稍微抗剪一点。演播厅安静了整整3秒，然后笑声像开闸泄洪，弹幕直接刷屏，密得看不清单条内容，满屏都是哈哈哈哈哈哈。有人笑称这妈不是偏心，是及时止损。还有人好奇3岁小孩哪来那么大力气剪衣服。顾彻脸上的委屈裂开了一条缝，但他硬撑着咬住了人设，强行把表情扭回来。那为什么家里只给你办了升学宴？他的声线拔高了半度，像在法庭上扔出关键证据。我沉默了一下，不是因为不知道怎么回答，是因为答案太多，在选哪个角度切入，伤害最小。算了，实话实说，因为你中考那天迟到了40分钟。顾彻的瞳孔缩了一下，他显然没想到我会提起这件事。堵车了，他几乎是脱口而出。演播厅里，嘉宾和工作人员的目光齐刷刷聚过来，等着我的回应。
你骑的自行车。宋嘉禾手里的麦克风掉了，虽然没掉到地上，他中途接住了，但那个手滑的动作足以说明他此刻的状态。弹幕上已经开始刷起了蜡烛的表情，有人发出了一连串的问号，质疑骑自行车怎么会堵车，还有人合理怀疑他是不是骑反了方向。顾彻的嘴巴张着，脑子明显在高速运转，他在找一个合理的解释。可惜我太了解他了，当年那辆自行车确实骑出了门，只不过他半路经过一家新开的鱼丸店，进去尝了一口，结果那一口尝了35分钟。但这件事我没说，总得给他留一片遮羞布。我弟是个天生的演员，不是夸他，他从小就有一种把任何场景变成独角戏的能力。3秒之前他还张着嘴愣在原地，3秒之后他已经调整好了表情，带着一丝悲壮，一丝坚毅，还有一丝你们不懂我的苦的哀愁，非常专业。他从口袋里抽出一张照片，我的眉头动了一下。照片被他举到镜头前，画面里是一个4、5岁的小男孩，眼眶红红的，站在一扇紧闭的门前，嘴巴抿成一条直线。阳光从走廊的窗户打进来，给他身上镀了一层金光，显得格外楚楚可怜。演播厅再次安静下来，看到了吗？顾彻的声音低下去，带着克制的颤抖。你们把我锁在外面罚站。弹幕风向瞬间转了，满屏都是心疼的声音。有人说小彻哥好可怜，眼眶都红了。甚至有人开始激动的质问：锁在外面罚站，这难道不是家暴吗？催促我快点解释。旁边那个刘海精心打理过的男嘉宾凑过来看了一眼照片，皱起了眉。这也太过分了吧？他的声音带着恰到好处的同情。我盯着那张照片，很久没看到了，但我记得很清楚。那天的阳光，那道门，那个蹲在门口的小男孩，我记得每一个细节。我沉默了片刻，缓缓说道：那天你把邻居家的猫踢了。演播厅第3次安静下来，但这次安静的质感不一样。上一次是心疼的安静，这一次是等等你说什么的安静。人家找上门，爸让你去道歉，你跑到门口站了5秒就回来说道完了。我低头喝了口枸杞水，页面上浮着几颗枸杞，在灯光下微微晃动。顾彻的脸在屏幕里像一帧卡住的画面。我到了，你对着猫说的。空气像一块玻璃，被这句话一锤子砸碎了。宋嘉禾扶着播音台的边缘，肩膀在抖，唇妆已经花了。后排的摄影师镜头在晃，现场收音的工作人员把手捂到脸上，话筒里都收到了他从指缝里露出来的闷笑。弹幕上的人笑得更疯了，有人说自己快不行了，有人替猫发出了问号，还有人精准吐槽重点在于猫被剃光了。顾彻的脸红透了，不是害羞的红，是那种被人当众翻出黑历史无处可逃的灼烧感。那猫不也是邻居家的？他吼了出来，像是找到了最后的逻辑。弹幕彻底疯了，纷纷称他为逻辑鬼才。有人说好有道理，我竟然一时语塞。还有人替猫发言，表示住在邻居家不代表能替人接受道歉，甚至有人开始求猫的联系方式，想给他做心理辅导。笑声在演播厅里回荡了快半分钟。宋嘉禾擦了擦眼角，努力把节目从失控的边缘拉回来。所以那张照片，他试探着问我。我解释道，那张照片是他被赶去道歉，但赖着不走，蹲在自家门口装可怜等爸来接他回去的时候拍的。顾彻把照片塞回了口袋，动作很快，像销毁证据。现场所有人都在擦眼泪，笑的。宋嘉禾补好了口红，走到顾彻旁边，拍了拍他的肩膀。大屏幕上的实时在线人数从开播时的400万飙到了1200万，还在涨。顾彻深吸一口气，我认的那个表情，那是孤注一掷，是破釜沉舟，仿佛梁静茹都给了他勇气。你教我骑自行车，他一字一顿地说，目光直视镜头，语气沉重到仿佛在宣读一段充满血泪的历史。我摔断了腿。演播厅里又安静了，这次连弹幕都停了2秒。骑自行车摔断腿，这个确实严重了吧？宋嘉禾小心翼翼地看向镜头里的我，我端着保温杯，拇指在杯盖上慢慢抹洒了一圈。你骑的是洗衣机，死寂，长达5秒的死寂。然后宋嘉禾的声音从远处飘过来，带着一种哲学性质的困惑。洗衣机，我解释道，他6岁那年看了一个动画片，里面有人骑着圆形的东西飞，他翻遍了家里所有圆的东西，最后选中了那台滚筒洗衣机。他怎么骑上去的？宋嘉禾追问。搬了3把椅子叠起来，骑上洗衣机，用脚蹬洗衣机门当踏板，然后洗衣机倒了，他从上面飞出去，右腿小腿骨折。那你呢？你在哪？我在隔壁房间写作业，听到巨响冲出来，人已经在地上了，洗衣机也在地上，洗衣机门还在转。我停顿了一下，后来他跟所有人说是我教他骑自行车摔断的，因为跟同学说我骑洗衣机摔断的腿太丢人了。演播厅彻底失控了，有人笑得从椅子上滑下去，有人靠在墙上捶墙。宋嘉禾直接蹲下去了，麦克风的收音里只有他的气喘声。弹幕已经超越了语言的范畴，满屏都是哈哈哈哈。有人笑称洗衣机门还在转，这个细节太绝了。有人感慨原来教训不是不要骑洗衣机，而是不要看动画片。接着弹幕的风向再次转变，有人哀求他离家出走就别再回来，算是积德。有人吐槽自己看了5分钟，血压已经飙到220，还有人开玩笑问我现在换个弟弟还来得及吗？最后有人总结道，我现在严重怀疑他能活到23岁是一个医学奇迹。顾彻把脸埋进双手里，他的耳尖红得快滴血，脖子上的青筋微微鼓起，肩膀的弧度介于想钻到地缝里和想掐死亲哥之间。你够了，他闷闷地说，你先打的电话。我提醒他。弹幕又是一阵刷屏，有人说哥哥的逻辑闭环了，有人说这是自己主动送的人头，怪不了别人。还有人精准的总结，顾彻本人就是一部行走的迷惑行为纪录片，在线人数在我眼角余光里已经跳到了1800万。如果事情到这里结束，那今天就只是一期收视率爆炸的综艺。可惜有些人总是分不清什么叫看热闹，什么叫下场。旁边那个发型精致的男嘉宾一直没说话，我注意到他从第2个话题开始就在低头看手机，拇指飞快的滑动。现在他抬起了头，脸上挂着一个我很熟悉的表情，那种终于轮到我出场了的兴奋。其实他清了清嗓子，我挺心疼彻哥的。这句话的语气刚好卡在真诚关心和蹭热度之间。弹幕上出现了第一波分裂，
有人附和道：“别光顾着笑啊，这些事情真的正常吗？”有人则认为笑归笑，哥哥当时也存在看护疏忽，但立刻有人反驳：“6岁小孩骑洗衣机能怪谁？”周子睿这个名字我在星耀娱乐的内部竞品分析报告里见过，旭阳传媒旗下艺人同期出道，数据跟顾彻差一个量级，综艺资源少了40%，粉丝数量不到顾彻的1/3。报告里用红色标注过一行字：该艺人团队多次在舆论场针对星耀旗下艺人进行碰瓷式营销，有意思。说真的，我小时候虽然也调皮，但我爸妈从来没把我锁在门外过。周子睿叹了口气，表情做到了90分的诚恳。这种事情放到现在，其实已经算是一种冷暴力了吧？他说得很轻，但冷暴力3个字砸在评论区，溅起的水花比他预期的还大。弹幕里立刻有人表示细思极恐，觉得确实有点不对劲。有人开始回味，认为虽然搞笑，但一个小孩被锁在外面哭，真的不是家暴吗？理智的粉丝立刻反驳，提醒大家不要被带节奏。顾彻是去给邻居道歉，当然也有人直接点出周子睿再蹭热度，弹幕开始互骂起来。演播厅里的气氛从欢乐变得微妙起来。宋嘉禾的笑容凝固在脸上，他显然也察觉到了风向的变化。顾彻偏过头看了周子睿一眼，那一眼很短，但我捕捉到了，他的嘴角收紧了，下颌线绷了一下。他虽然是个行走的灾难，但他不蠢。他在综艺上卖惨是和家人之间的打闹，他没想把这件事变成一场舆论审判。顾彻试图缓和气氛，开口解释道：“其实也没有那么。”周子睿拍了拍顾彻的肩膀，力度恰到好处地展示着所谓的兄弟义气，打断了他：“彻哥，你不用帮他说话，有些伤害是潜移默化的，你意识不到不代表不存在。我放下了保温杯，枸杞水凉了。”周子睿团队动作很快，节目还在录制，相关话题词已经出现在了各大平台的热搜候选区。顾彻童年疑遭家庭冷暴力，顶流背后的辛酸，周子睿暖心发言。3条热搜，前2条踩顾彻，第3条抬自己，精准得像个数学公式。我靠在沙发上盯着手上另一部手机，这部手机平时不用来打电话，他的通讯录里存着300多个名字，每一个拎出来都能让财经版面占半个头条。林志远的消息弹了进来，顾总，周子睿的团队在买热搜，节目组那边已经有点控制不住了。您看，我没回他，我点开兖州控股的内部管理系统，调出旭阳传媒的档案。旭阳传媒成立7年，主营艺人经纪与影视投资，创始人方永辉，而他最大的外部投资方式，我嘴角微微一动，是兖州控股旗下的瑞兰资本，占股34%，也就是说，周子睿吃的那碗饭有1/3是我端给他的。转回综艺的画面，周子睿还在表演，他拿出手机展示了一条童年心理学家的科普视频，正在义正辞严地分析被忽视的儿童长大后的心理创伤。弹幕瞬间2极分化，有人附和周子睿说的有道理，也有人反驳这是综艺不是法庭，快收了神通吧。更有人一针见血地指出，有没有一种可能他在蹭热度？还有顾彻的粉丝焦急地刷着，哥哥怎么不说话了？是心虚了吗？屏幕里的顾彻坐在那里，手指无意识地绞着衣角，他在犹豫要不要开口澄清，开口了像护着家人不承认问题，不开口就是默认，进退两难。这正是周子睿想要的。我看着弟弟的手指一圈一圈地绞着那块布料，那个动作我见过无数次。每次他在学校被欺负了，不想让家人知道，就会绞一绞。我拿起那部打电话的手机，拨了一个号码，2声响后接了。我对着电话那头沉声说道：“方总。”电话那头安静了1秒，然后传来一个中年男人的声音，极其恭敬：“顾总。”你旗下有个艺人叫周子睿，是，怎么了？他正在直播里攻击我弟弟。电话那头的呼吸停了，我等了3秒，足够他消化这2个信息点。第一，顾彻是我弟弟；第二，他正在攻击我弟弟。方永辉的声音里透着一股冷汗冒出的惊惶。我马上处理。顾总您放心，我这就……我冷冷地打断了他。不用。他愣住了。我的声音很平，就像在陈述今天天气不错，你不需要处理什么，我自己来。我挂了电话。枸杞水彻底凉了，不过没关系，我本来就不怎么喝热的。综艺还在直播，在线人数已经飙到了2600万，不是因为节目好看，是因为吵起来了。周子睿的粉丝和顾彻的粉丝在评论区打成了一锅粥，营销号从4面8方涌来，像文道写的鲨鱼。顾彻回应家庭冷暴力指控这个话题词已经挂上了热搜第3，并且还在往上爬。顾彻在镜头里笑了笑，那个笑容我太熟了，是他在红毯上，在采访里，在任何不知道怎么回应但必须给出回应的场合，会条件反射的挂出来的笑，嘴角上扬15度，不露齿，眼睛微弯，很标准，也很空洞。他维持着这副笑容开口道：“其实没有那么严重，我哥说的都是真的，我小时候确实很……”周子睿立刻抓住了话头，不给他解释完的机会。彻哥，你看，你这种下意识的维护，恰恰说明了问题的严重性。心理学上叫做斯德哥尔摩综合征。一个平静的声音从我手机里传进了整个演播厅。周子睿，2600万人同时听到了，很平静，没有拔高，没有颤抖。只是在正常音量下清清楚楚地叫了一个名字，但演播厅里安静了。后来有人形容那一刻的感受，那个声音里没有任何情绪，反而比任何愤怒都让人后背发冷。我继续说道：“你刚才用了一个术语，斯德哥尔摩综合征。”周子睿对着镜头点了点头，维持着理性讨论的姿态。我的声音不紧不慢地响起：“我建议你先查一下这个术语的定义。斯德哥尔摩综合征的前提条件是受害者处于一个无法逃脱的被挟持的环境中。”我停了一下：“你是在说我弟弟在我们家是被挟持的？”周子睿的笑容僵住了，他慌忙解释：“我只是做一个类比。”我一字一句地戳穿他：“你用一个极端犯罪场景的心理学概念来类比一个家庭里兄弟之间的日常，然后在2600万观众面前把这个标签贴在了我弟弟身上。”我反问道：“你确定这是类比而不是诬陷？”弹幕像被按了暂停键，几秒后彻底引爆。我靠，这个哥哥的脑子太清醒了吧？对啊，斯德哥尔摩综合征的前提是绑架劫持啊。周子睿，你搞清楚你在说什么了吗？法律人看到这段话血压已经正常了。周子睿的嘴张了张，
他想反驳，但大脑在2600万双眼睛的注视下出现了短暂的宕机。他的经纪人在台下疯狂使眼色，他试图找回场面，苍白的辩解：“我没有别的意思。”我直接戳破了他的伪装，你的意思很清楚，你从15分钟前开始就在把一场家庭综艺变成一场舆论审判，你引导话题，制造对立，消费我弟弟的童年经历，来给自己贴上暖心的标签。他气急败坏的反驳：“你凭什么这么说？”我亮出致命一击，拿起旁边那部手机，把后台截图通过连线画面展示了出来。因为你的团队在节目开播后第7分钟买了3条热搜，时间戳、购买记录、投放渠道我都有。演播厅彻底安静了，周子睿的脸白了，不是那种慢慢褪色的白，是一瞬间所有血色被抽走的白。宋家和张着嘴看向导播，导播举着对讲机看向制片人，制片人的手在发抖，而弹幕在那一刻达到了每秒3万条的峰值。周子睿的手开始抖，他把手藏到桌面下，但镜头角度不对，侧面机位把他那双发白的指节拍得清清楚楚。他颤抖着声音问道：“你到底是谁？”这句话不是他想问的，他想问的是你怎么会有我的购买记录？但恐惧让语言系统跳过了那个环节，直接滑到了更根本的问题上。一个普通人的哥哥怎么可能在15分钟之内就拿到营销号后台的投放数据？弹幕也在刷着同样的疑问。等等，这个哥哥到底什么来头？他怎么有这些数据？后面那个书架上好像有什么东西，有人截图了吗？我本来没打算暴露，但周子睿逼我调出了后台数据，而我调数据用的是兖州控股的管理账号。截图的右上角有一行小字：兖州控股、瑞兰资本、旭阳传媒管理后台。有人截到了，这张截图在3秒之内被传上了微博、豆瓣和知乎。我知道是因为林志远的消息几乎是同步弹进来的。顾总，您的后台账号漏了，已经有人在扎兖州控股了，全网在扒您。我低头看了一眼消息，又抬起头看向镜头，镜头里顾彻的表情从观战逐渐变成了困惑，他在我脸上寻找答案，但我的表情什么都没有泄露。宋家和努力让自己的声音保持专业，所以这个兖州控股是……他话没说完，周子睿的手机响了，声音很大，他忘了调成静音。他低头一看，脸上最后一丝血色也消失了。来电显示大概是他的老板方永辉。他没接，手机震了3下后停了，然后又响了，又停了，又响了。第4遍的时候，他终于用发抖的手按了接听，凑到耳边。演播厅很安静，所有人都在听话筒，没有开扩音，但距离近的人还是听见了电话那头传来一个中年男人几乎变调的声音：“你疯了吗，周子睿？你知不知道你在招惹谁？”周子睿的瞳孔震了一下，嘴唇动了动，没出声。电话那头继续：“那个人，兖州控股，那是我们最大的股东，旭阳34%的股份在人家手里，你在咬人家弟弟。”2600万人没有听到电话内容，但他们看到了周子睿的脸，那张脸上的变化比任何语言都直白。先是震惊，然后是恐惧，然后是那种从脚底板升起来的无处遁逃的绝望。他挂了电话，手机轻轻放在桌上，然后他抬起头看向镜头里的我，我保温杯已经空了。我看着他，淡淡的问道：“还有什么想说的吗？”弹幕在我说完那句话之后，仿佛加载了3秒才刷出来，不是服务器卡了，是2600万人同时在打字。兖州控股就是那个兖州控股。卧槽！我刚查了一下，兖州控股是今年市值排名前20的企业集团，旗下有13家子公司，其中包括星耀娱乐。星耀娱乐就是顾彻所在的公司啊！等等，所以顾彻的亲哥就是他经纪公司的幕后老板。顾彻他自己知道吗？镜头切回了演播厅，顾彻坐在嘉宾席上，屏幕上的弹幕他看不到，但工作人员已经开始交头接耳了。他偏过头，用嘴型问身边的工作人员：“怎么回事？”工作人员把手机递给了他，屏幕上是微博热搜第1，兖州控股创始人是顾彻亲哥。顾彻的手顿住了，他盯着那行字看了5秒，然后慢慢的，非常慢的，把目光转向了镜头里的我。那个瞬间被无数人截了图，后来被网友评为年度最佳表情包。他的嘴巴半张着，眼睛以一种极其缓慢的速度睁大，眉毛在额头上一点一点的往上攀，整个过程持续了大概4秒，像是一部人脸动画的慢放回看。然后他开口了，他声音很小，但话筒清晰的收录了进去：“你是兖州控股的，星耀娱乐也是你的，严格来说是子公司，但对，最终控制权在我手里，所以我进公司的面试你自己面的，你自己过的。那天面试官有3个，决策是他们投票做的，录像我看过，流程合规。”我说的很快，因为我知道他下一句要问什么。果然，他问出了那个对他来说至关重要的问题：“那我出道这3年，你在背后帮过我吗？”这个问题很重要，对他来说比任何事情都重要。顾彻从小就倔，他最讨厌的事情是别人觉得他靠关系，他宁愿在出道初期连续3个月住在6个人的宿舍里，每天练习14个小时，吃盒饭吃到反胃，也不愿意让任何人帮他走捷径。他不知道我是他老板，如果他知道，他大概会当场撕掉合同。我斩钉截铁的回答：“没有。”他盯着我：“你的训练，你的考核评分，你的出道位次，你的每一首歌和每一个综艺，都是你自己争取来的。”我的声音没有波动，因为我说的是实话。我唯一做过的事情，我把保温杯翻了个面，是确保没有人在背后给你使绊子。顾彻的喉结滚动了一下，他的眼眶在灯光下微微发亮，嘴巴紧紧抿着，嘴角再往下压，但他死拼着不让自己调出那副我是个顶流男艺人的体面来。弹幕再次爆发：“妈的，我哭了！他3年都不知道自己哥哥是老板，3年都以为自己是靠实力出道的，他是靠实力出道的。他哥说了流程合规，这个哥哥绝了，给弟弟铺好路，又让弟弟觉得是自己走的。”周子睿还在画面里吗？有人管一下他吗？哦，对，周子睿。他还坐在嘉宾席上，但那个位置已经不属于他了。周子睿像一根被水泡过的面条，他瘫在椅背上，目光涣散，手机又震了2下，他看都不看，他不用看，他
他已经知道了。那条信息链大概是这样的：方永辉打电话告诉他，你招惹的人是旭阳传媒最大的股东，然后他的经纪人、他的宣传团队、他的每一个合作方，在过去10分钟里次第收到了风声，多米诺骨牌已经倒了，他是最后一张。弹幕在有节奏地刷着周子睿出道3年耗时最长的综艺退场，实时直播中，他的表情经历了震惊、恐惧、绝望3个阶段，比他演的戏都层次分明。方永辉现在大概在捶墙，宋嘉禾在混乱中展现了一个老牌主持人的素养，他用30秒里清了情绪，走到台前，看了看周子睿，又看了看镜头里的我，他第一次用了敬称，小心翼翼地问道：顾先生，您希望这件事怎么处理？我不需要处理什么，我把保温杯放在桌上。这件事从头到尾就只是一个弟弟打电话跟哥哥拌嘴，吵的是谁小时候更倒霉。至于被某些人用来做文章、带节奏、造热搜，我的目光平静地扫过周子睿，那不是我弟弟的问题，也不是我们家的问题，那是某些人职业道德的问题。宋嘉禾还想替周子睿说什么，但是我直接打断了他，我没有要求任何人道歉，这句话反而比我要你道歉杀伤力大100倍，因为不要求道歉就意味着你不值得。周子睿的嘴唇哆嗦了一下，他终于开口了，声音哑得不成样子。我只是在讨论问题，我没有恶意。我冷冷地戳穿他，你买了3条热搜。他试图甩锅，那是团队的决定。我继续说道，你是团队的核心，你在镜头前做引导，团队在后方做投放，分工很明确。他的声音断了，旁边的工作人员递了一杯水给他，他接过去，手抖的水面晃成了同心圆，喝了一口，杯壁磕在牙齿上，咔嗒一声。弹幕冷酷而精确地播报着，这杯水抖的弧度可以出一版流体力学教材。周子睿现在的状态，大脑空白，灵魂出窍。重磅！旭阳传媒刚刚发了声明，说周子睿的行为是本人行为，不代表公司立场啊！这么快就切割了？方永辉求生欲很强。我关上了那部手机，镜头里的顾彻还在盯着我，眼神复杂。他叫了我的全名，语气无比认真。顾衍，他从来不叫我全名，除非是很认真的时候。你瞒了我3年，他追问道。为什么？我坦然回答，因为你会撕合同。他的嘴角抿了抿，他干涩地应了一声，是。弹幕涌出一阵暖流，纷纷评论道，他俩是真的互相了解。哥哥知道弟弟的倔脾气，所以才瞒着。弟弟知道哥哥说的对，所以咬着牙承认了。这才是真正的兄弟。在线人数已经定格在3400万，这个数字打破了该综艺平台有史以来的最高纪录。后台录制结束20分钟后，演播厅的灯灭了。周子睿的团队走得最快，据说他上了保姆车之后，整个人缩在后座角落，一路没说话。他的微博评论区已经沦陷了。方永辉在录制结束后5分钟打来电话，措辞恭敬的像在写奏折，说什么管教不严，回去一定严肃处理，给顾总和顾彻老师一个交代。我对着电话那头淡淡的回了句，算了，真话，一个跳梁小丑不值得我花第2通电话的时间。林志远等在通道里，看到我视频挂断后发来一条消息，彻哥在休息室等您。我到休息室门口的时候停了一下，门缝里露出来灯光，还有翻本子的声音。推开门，顾彻坐在化妆台前，妆已经卸了一半，粉底在脸上留下了不均匀的痕迹。他手里翻着的不是台本，是一沓合同复印件，林志远给他的。2021年天使轮投资，兖州控股出资3亿。他戳着合同上的某一行，声音沙哑但稳定。我把外套搭在旁边的椅子上，坐下了。2022年 A 轮融资，你又追加了2亿。2023年新药上市前的对赌协议里有一条保护条款，核心艺人合同续约优先权，你是不是就为了我签的这条？是为了所有核心艺人，你只是其中之一。他把合同放下了，沉默了大概15秒。你大学毕业那年，妈说你去了一家创业公司，对，我的创业公司。你说工资3500，第1个月确实只发了3500，给自己发的。他抬头看我，卸妆水在他的右脸颊上留了一道水痕，像半条没擦干的泪。你现在身价多少？没算过，别装了，真没算过。不动产和股权估值加起来大概率过100亿，但是流动资金没多少。我前2天还用美团优惠券买了杯咖啡。他瞪了我5秒，然后一巴掌拍在化妆台上。顾衍，你个混蛋！声音很大，但没有怒意。你过100亿身家用美团优惠券，9块9吗？省1块是1块。他深吸一口气，用力抹了一把脸上的卸妆水。你连几块钱都要省，但你拿了5个亿出来给我开公司，不是给你开公司，是投资，你提供了回报。你说人话。我看着他，灯管的冷光打在他的脸上。卸了妆之后，他跟屏幕里那个精致的顶流完全不一样，皮肤泛着日常熬夜的灰调，颧骨上有一颗小时候刻出来的疤，下巴线条很像我妈，23岁还是小孩。我认真的看着他，缓缓开口，你配得上那些资源，你自己赚来的每一分关注度，每一张代言合同，每一个奖杯，都跟我没关系。我只做了一件事，当有人想在你背后动手脚的时候，我把那只手按了回去。他的喉结又滚动了一下，但这次他没绷住，鼻腔里挤出一声很轻的，几乎听不到的闷哼。他的声音破了一下，你为什么不早告诉我？因为你会觉得你出道是靠我，可我3年来一直觉得有人在暗中帮我，我以为是运气好，我以为是粉丝给力，我以为是公司看好我。他的话语里充满了困惑，是，全都是，只不过还多了一条，你这个混蛋。他嘟囔着，把脸埋进了毛巾里。我伸手拍了拍他的后脑勺，力道跟小时候一模一样。3天后，顾彻微博发了一条动态，配图是他小时候和我的合照，我大概12岁，瘦得跟竹竿似的，搂着5岁的他，他眯着眼咧着嘴笑，手里举着一根冰棍，冰棍明显咬过了，缺了一大角。文案写道：辟谣，我哥说的都是假的，我小时候很乖。评论区第一条来自一个没有认证的账号，头像是一杯枸杞茶。你6岁把金鱼放进了微波炉，6个字，你觉得他们冷？评论区瞬间涌入了20万条回复，网友们纷纷留言：不是哥哥，我求你了，别说了，这一家子是什么宇宙级段子手基因？金鱼，我上辈子造了什么孽？所以金鱼最后怎么样了？那条动态下面我又追了一条评论：金鱼没事，只转了15秒被我拔了电源，但你妈吓得把微波炉锁了3年。顾彻秒回：那3年我们家热剩饭全靠蒸锅，就因为你没看住我5分钟，你那5分钟闯的祸够写一部编年史了。我统计过，6岁到8岁之间，你平均每17天
制造一次家庭危机。你是不是真的统计过？真的，做了 Excel 表格，妈帮我校对的。顾彻那边沉默了，似乎是被这个 Excel 表格震惊到无以复加。片刻后，我才继续打字。他原话是总得知道下次要防哪个方向。这条对话被截图传遍了全网，热搜上挂了一天，话题是顾彻的迷惑行为编年史 Excel 版。有人 P 了一份虚构的表格，内容是日期2007年3月12日，事件把金鱼放进微波炉，损失微波炉使用权3年，危险等级4颗星。日期2007年9月1日，事件其洗衣机，损失右腿小腿骨折，危险等级5颗星。日期2008年6月15日，事件替邻居家的猫，损失邻里关系和猫的尊严，危险等级3颗星。日期2009年1月20日，事件中考骑自行车迟到40分钟，损失升学验资格，危险等级3颗星。顾彻转发了那张表，评论道：少了，远不止这些，然后秒删，但已经来不及了，因为他亲哥在下面跟了一条，他说的对。还有他8岁那次用我爸的打火机烤作业本，想做就了交给老师，说是自己很认真的翻了很多遍。我又补充道，还有他9岁那次给家里的仙人掌剃刺，说他穿那么多扎人，还有他10岁那次往鱼缸里加洗洁精，说是要给金鱼洗澡。对，就是同一批金鱼从微波炉里被我救出来之后，又差点死在洗洁精泡泡里。评论区的笑声已经穿透了手机屏幕，而我坐在60层写字楼的落地窗前，翻着兖州控股的下一季投资计划。窗外的城市很大，灯光密密麻麻地铺到天际线，手机屏幕亮了一下，顾彻的消息：哥，谢谢你，3个字，没有表情包，没有语音，就3个字。我看了2秒，然后打字回他，记得把那件白 T 恤还我，你上次来家里穿走的那件。他那边停顿了一下，才回道：那件是我的，你看一下领口内侧的标签。消息沉默了30秒，然后他发来一条新的消息：好吧，是你的，但我已经剪掉标签了，你还是改不了剪东西的毛病。顾彻又一次无话可说，我继续输入道：从3岁到23岁，20年了，剪刀不离手。顾爷，你给我等着。我放下手机，窗外的灯光沉默而温暖，枸杞泡好了，保温杯里冒着淡淡的热气，我喝了一口，挺甜的。